各式各样的比赛演出令人大开眼界，屏东县农荣国中展现惊人音乐实力，此次荣获国内3项全国特优、6项全国优等奖项，学校感到相当与有荣焉。这次农荣国中参加全国音乐比赛，那获得3项特优、6项优等的殊荣，那学校最正在做耐震补强的工作，所以学生用困难的环境能够在这样的一个环境之下创造此佳绩，真的是辛苦所有带队老师跟这些努力的同学们。那期待全国赛另外一个4月17号的乡土歌谣比赛能够再创佳绩。参与合唱团的学生强调，学校整件课堂学习及运用都很困难，此次能荣耀获奖真的是团队每一个人努力奋斗而来，因此相当感动。这次获奖很高兴得到特优，因为这都是由团员们一起共同努力，跟老师们他们努力的教学，我们才可以得到这个成绩。这次得到特优的奖项真的很开心，主要非常感谢我们的指导老师、指挥老师，他们给我们伴唱，每一个节拍、每一个音都抓得非常准确。我们花了非常多的时间跟精力，也很积极的在训练。9项参与的赛事，其中进行管乐、女生合唱、男生合唱3项荣获全国特优，管乐合奏、国乐合奏、丝竹室内合奏、舞蹈、口琴合奏、口琴四重奏荣获全国优等，亮丽成绩有目共睹。到比赛只有短短一个月的时间，要把4首曲子吹起来，对他们来说很困难，但是我们到最后还是做到了。谢谢学校提供场地，让我们可以得到佳绩。我们这次的主题呢是猫剧，我们为了配合猫，利用课余时间来学彩妆。很高兴呢能在操场上和团员们一起练习。我们克服了太阳，也克服了旗子的重量，来完成这一次的比赛。以全国音乐比赛得到了很好的成绩，那我们学校呢就是秉持着才艺可以启发智能，所以大家在才艺的过程学习中呢，它相对的也让自己呢获得了很大的成长。南荣国中强调，以重视学生才艺启发智能为主，期盼学子们都可以依个人兴趣发展，创造属于自己的一片天。而南荣国中也将持续推广音乐才艺，激发学生多元智能与潜力。记者吴婷、张志豪采访报道。